又来绑架小猫了！求助人经常喂的一只小猫，不知道为什么腿瘸了。求助人想把小猫送到医院进行治疗，自己尝试抓的时候还被抓伤了，所以我们就来了。求助人联系我们的时候给我发了一个视频，问我还记得他吗？我看到后一眼就认出来这是小梨花，思绪一下子就回到了2年前。当年兔兔还是一只身材妖娆的小女猫，每天黏着我。不久之后生了林妹妹和其他5只小猫，而我每天回到家就是陪着小猫玩。这是林妹妹小的时候，当时我们都不知道这个家即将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，这也是家里面最后的温馨和睦的画面。这都要从我在外面遇到了一只流浪猫妈带着孩子给我要吃的说起。当时我看到他们娘俩孤儿寡母的，甚是可怜，就给了他们点吃的。一来二去，我就理解了那曹贼。当然，这一切兔兔是不知道的，他一心在家带孩子。而当时的那只流浪猫妈就是现在办公室里面的这个老娘们儿，而那个跟着他的孩子就是求助人发来的小梨花。当年我在外面喂他们的时候，突然发现还有其他人在喂他们，其中一人放的东西有臭豆腐、煎饼果子、甜不辣什么的，后来被我称为臭豆腐势力。另外一个人经常放一个鸭腿，因为旁边有个烤鸭店，所以被我称为老板娘势力。而我肯定不能输，每天冻干罐头的往上招呼。但是小梨花只喜欢吃老板娘的鸭腿，就算是叼着鸭腿过不去栏杆也不愿意放弃。后来小梨花就被我们喂成了猪。而不久之后，流浪猫妈怀孕了，每天缠着我要跟我回家。我可以发誓，流浪猫妈的怀孕跟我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在做了几天的思想斗争之后，我还是决定把流浪猫妈带回办公室。毕竟家里面有兔兔和孩子们，我也不敢把流浪猫妈带回家，只能在外面找了个地方让它住下来。这也是办公室开始养猫的开始。后来流浪猫妈生下了两个孩子，其中一个就是黑旋风。现在的黑旋风在我家已经长大了，而黑旋风的继母兔兔则变成了年老色衰的中年父猫。当然，我在外面的这些事早已经败露了，现在我和兔兔的关系大家都是知道的，就是稍微有点不太那么幸福。而我一直忙于外面的这些猫，在林妹妹的成长道路上缺失了很多的教育和陪伴，导致林妹妹变成了个傻子，这我有很大的责任。自从流浪猫妈被我接回办公室之后，小梨花没有了妈妈，变得更加的小心谨慎，以至于过去一年来我都没有再见过她。我也是时常惦记她的安危，这一年来我还是经常给她吃饭的地方放上粮食。没有想到的是，因为抓伤一条腿的猫，竟然得知她还活着，而且她每天都等着这位求助人。看来当年我们三股势力争得难分难舍的时候，竟然被别人从后面拖了塔。现在的我也已经变成著名的帮会头目，竟然还被拖了塔的人邀请来帮他抓猫，真的是世事难料。龙龙下上了，过去的事都过去了，三股势力也成为了江湖传说。现在还是专心绑架猫是正经事，那种勾心斗角的事还是少干为好。可是上一条腿非常的聪明，也是知道我们是来抓他的，就是不进笼子，只在外面抠里面的肉吃。上一条腿走到哪，我们把笼子转移到哪，无论在哪，他就是不进笼子。我心生一计，既然他这么贪吃，就引他进去，把猫吊从外面一点点的挤到里面。果然奏效了，上一条腿一边吃一边进了笼子，但是道高一尺，猫高一丈，上一条腿竟然不踩机关，还吃到了里面的罐头。我一点点的靠近，想手动把笼子门关上，还没等我靠近，就被上一条腿发现了。我撤回来后，上一条腿继续吃，然后我又朝我头碰了一下笼子，笼子门关上，把他抓住了。然后我们把上一条腿送到了医院，检查之后发现他的腿被咬得对穿了，应该是和别人打架没有打过。虽然上一条腿很聪明，但是战斗力太弱了，比他更弱的是上四条腿，被别人咬成了四条腿，简直就是个战渣。趁着给上一条腿麻醉清理伤口的时候，顺便送了他一个豪华绝育套餐，毕竟我是那么的乐于助猫。而小梨花，我找个时间去看看他，看看他还认不认识我。而他的妈妈流浪妈妈则继续在办公室里面生活。这事兔兔现在当然也是知道的，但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毕竟日子还得过，毕竟还有一个傻闺女林妹妹。只是每次我想动他的时候，他就想咬死我。